陈布雷，本名训恩，字彦吉，号卫磊，但他最有影响的名字是布雷。说起这个名字的来历，还有一段故事。陈训恩中等个子，面孔圆圆胖胖，长得像面包。在浙江高等学堂读书期间，同学们就戏称他为面包孩儿，因为英文面包一词的译音为布雷，所以陈布雷这个名字就在学校中叫开了。这一年正是辛亥年，中华大地反对清王朝的革命斗争风起云涌，如火如荼。陈训恩奋笔疾书，在《天铎报》接连发表了十篇题为弹劾的文章，称武昌起义为革命军，这在沉闷的上海和江浙地区独树一帜，就像投下了十颗重磅炸弹。人们拿着报纸争相阅读后，都惊讶地打听作者布雷是谁，他的文章写得太好了。从此布雷这个名字不胫而走，红遍宁沪杭，当时有人赠诗：迷津唤不醒，请作布雷名。渐渐的，他的原名陈训恩反而不大为人所知了。当时在上海主持创造社的郭沫若称赞他如圆大笔，横扫千军，令人倾慕。孙中山去世后，蒋介石窃取了国民党的军权，在苏联和中国共产党的推动下，广州国民政府决定出师北伐。上海是全国的经济金融中心，也是蒋介石的发迹之地，但为军阀孙传芳所占据。蒋介石十分看重上海，非常希望上海的舆论能够支持北伐，于是决定派黄埔军校秘书长兼政治部主任邵力子亲自前往上海活动。蒋介石对陈布雷之名时有所闻，印象很深，按当时他的身份地位，亲自送相片，亲自签名，还自称为弟，只有陈布雷等极个别人才能获此殊荣。邵力子到上海后，在一次座谈会上终于见到了陈布雷，他紧紧握着陈布雷的手说：辛亥革命，你在上海以布雷之笔名横扫千军，孙中山先生对你们天铎报也大加赞赏，可惜那时我正在陕西，未能跟你相见，失之交臂，常感遗憾，今天终于见到您了，真是相见恨晚呀。陈布雷在这位比自己年长八岁的新闻界前辈面前十分谦虚，说道：邵先生过奖了，陈毛写的那些文章，诚如古人所言，在先生面前无非是布谷过雷门，班门弄斧而已，今后望邵先生多多指教。邵力子取出一个信封，里面装有蒋介石赠送的一张相片，他郑重地交到陈布雷的手中，叮嘱说：蒋总司令特别面嘱我务必向陈先生多多致意，他对您十分敬仰，衷心感谢您多年来对于国民革命的鼎力颂扬。目前北伐军士气高昂，即将誓师出征，旌旗北指之时，军阀将士土崩瓦解，上海已很快重见天日。总司令说他届时一定邀先生面叙，以表达他多年来对陈先生的慕重之情。陈布雷收下蒋介石亲笔题字相赠的定情信物，视为宝贵的礼物，悉心珍藏。从此他更加热切地关注着这位心仪的蒋总司令在南方的行动。夜深人静时，
端详着蒋介石的相片，他常常心潮澎湃，夜不能寐，他渴盼早日见到这位大名鼎鼎的革命家。蒋介石电视陈布雷，极力笼络，陈布雷却淡然说，我不愿做官，顶多给你当个私人秘书，信奉士为知己者死，殚精竭虑替蒋介石捉刀，被称为文胆。1927年春节，陈布雷和蒋介石在南昌第一次见面。37岁的陈布雷穿一袭长衫，风度潇洒，一副文士气派。蒋介石一见陈布雷，急步上前，紧紧握住他的手，说道，布雷先生，久闻大名，如雷贯耳，今日得见，实乃三生有幸。先生能到南昌，希望多住些日子，使中正能旦夕求教。陈布雷的老家慈溪县和蒋介石老家奉化县都属宁波府，蒋介石一口宁波话官腔，使陈布雷感到特别亲切。他恭恭敬敬地回答说，蒋先生过誉了，布雷乃一介文弱书生，在报上写了写文章，也属布谷雷门，聊为鼓噪几声而已。总司令亲率大军北伐，战功赫赫，万民钦佩，布雷不才，蒙总司令以尊照相赠，甚为感言，还望总司令多多赐教。蒋介石对陈布雷的文笔又大大吹捧了一番，接着说道，布雷先生和郭沫若先生相熟吗？陈布雷说，前些年陈某和郭先生虽同在上海，但他属文艺圈内人士，陈某属新闻界，只是互见其文而未见其人。蒋介石说，郭先生目前正在南昌，是国民革命军总政治部副主任，又是总司令行营秘书长，你可以见见他吗？蒋介石之所以对陈布雷如此器重，是有他的用心的。此时他已枪杆子在握，急需一位才思敏捷、文采出众的笔杆子。他深知要对付共产党的陈独秀和党内的汪精卫等耍笔杆子的人，身边没有一个大手笔是玩不过他们的。在蒋介石心目中，陈布雷不仅文笔好，而且品性也好，他为人温良恭俭，生活上方正清廉，吃喝嫖赌一样不沾，除了一支烟一杯茶，就是埋头写文章，没有任何不良嗜好。其操守之廉洁，品行之端正，有苦皆卑。蒋介石越想越感到必须把陈布雷留在自己身边做幕僚，但生性多疑的他转而一想，还是决定暗暗考考陈布雷，对他来番电视，看他是不是浪得虚名。一天，蒋介石把陈布雷找到总司令部，客气地说，布雷先生，您从上海到武汉，又从武汉到南昌，一路上想必都看到了，目前党内分裂离析，战局复杂，军内各派各系又各有打算，尤其是黄埔军校各期的毕业生，信仰各异，实有负总理的遗教，已有悖于黄埔建校的宗旨。我想请您代替我起草一篇告黄埔军校各期同学书，不知先生肯否助我一臂之力。陈布雷干了十几年报纸工作，早就磨练出很强的新闻敏感，对于
半年多来国际国内局势的发展，他天天都在观察，时时都在思考。成竹在胸的陈布雷毫不犹豫地应允了。承蒙总司令如此看重，陈毛就勉为其难了。根据蒋介石口述的大意，陈布雷坐在蒋的办公室里，浓茶一口接一口，三炮台烟一支接一支，同时燃笔挥毫，片刻间起身将笔一扔，然后双手将文章呈交给蒋介石。蒋介石接过文稿一看，心中不禁大喜，连声说了几个很好很好很好。他指着文章末尾的几句话，喜滋滋地复述道：不能成功，即当成人，即使同学西去与尔去，苟存一腔一卒，以势必为革命而决战。放下文稿，蒋介石对陈布雷说：布雷先生才思如此敏捷，笔走龙蛇，将中正心中所有笔下所无之言表述得酣畅淋漓，读起来又朗朗上口，真乃天下第一文士也。接着蒋介石以征询的口气问道：布雷先生，你愿意留在总部工作吗？陈布雷从蒋介石的神色中猜度到他会提出这个要求，但从内心说，陈布雷对互相倾轧的观察实在不愿意涉足，而且他对蒋介石世故狡猾的性格也有所察觉。在政治上他是拥蒋派，但是要把蒋看成一个明君英主，他感到还没有把握。沉吟了一下，他恳切地回答说：陈毛乃一介书生，做官非我所长，我还是想回上海去当记者办报纸，尽我所能相助蒋先生的革命事业。蒋介石大出意外，两眼直直地望着陈布雷，心想此人真是书呆子，连官都不愿意做。用浙江老家戏文里的唱来形容，十足是个呆头鹅。转念一想，这也正是陈布雷的可敬可信可用之处啊。如能有这样毫无野心的人在身边做股肱，那该多好啊。蒋介石点点头，口中说了几个嗯嗯，接着又问道：布雷先生愿意参加本党否？陈布雷虽然在思想上倾向共产党，但作为一个文人，他十分推崇《论语》中说的君子群而不党，因此他一直没有从组织上加入国民党。今天见蒋介石问到此事，就实言相告说：新闻界以客观公正为天职，陈毛是个记者，还是超然一些为好。蒋介石摇摇头，不以为然，说道：救国救民乃人生之天职，先生如能加入本党，则力量更有发挥之处也。经过劝说，由蒋介石和时任国民党中央组织部部长陈果夫二人联袂介绍，陈布雷在南昌加入了国民党。在南昌期间，陈布雷还跟郭沫若见了面。过去在上海时，两人虽未谋面，但互慕闻名，可谓神交已久。此次畅谈甚欢，两人接下的友谊一直延续到抗日战争时期。陈布雷返回上海后，北伐军兵分三路向长江下游的浙江、安徽、江苏、上海进军，很快攻占了杭州、
南京、上海，军阀势力被驱赶到了长江以北。1927年3月23日，陈布雷走上街头，和上海市民欢欣鼓舞地欢迎北伐军进入了上海。过了几天，陈布雷应浙江省政府主席张静江的邀请，到杭州出任省政府委员兼秘书长。这是蒋介石为陈布雷拉到自己身边而铺设的第一个台阶。又过了一个月，蒋介石把陈布雷请到南京，任命他为国民党中央党部书记长。这一次对他的提拔更为破格，使他正式进入国民党的决策中心，开始了他的御用文人生涯。作为一个旧文人，陈布雷脑子里装满了视为知己者死的古训，此番平步青云虽不为他所看重，但对于蒋介石的信任和知遇之恩却感激涕零，从此也就尽心竭力地为蒋介石服务了。1927年4月12日，蒋介石一手制造了反革命政变，大肆屠杀共产党人和革命群众，武汉的国民党左派中央和国民政府立即发布了免蒋介石本兼各职令。在南京的蒋介石不甘示弱，他也宣布取消武汉中央党部和国民政府，在南京组建了另一个国民政府，加上北洋军阀的政府，当时中国出现了三个政府对峙的局面。不久，由于在徐州军事失利，蒋介石在内讧中不得不宣布辞职。他的辞职只不过是困境之下以退为进的一种策略，但陈布雷却闭着眼睛不看这一切。他精心为蒋介石起草了辞职宣誓，经过他的如花妙笔一点缀，蒋介石俨然成了一个顾全大局、不计个人进退的正人君子。陈布雷生性淡泊，本意并不想做官。他当上浙江省政府秘书长后，曾对人慨叹道：“去就业而改入公务生活，常觉得个性与任务格格不入。”所以当蒋介石宣布下野后，陈布雷也趁机辞去了公职，说是如释重负。蒋介石下野后不久又宣告复出，并开始第二次北伐。他始终念念不忘陈布雷，复职后又把他邀请到南京，执意要陈出任总部秘书长。陈布雷一再婉言辞谢，蒋无奈，只好说：“那就请布雷先生自己选择一职吧。”陈布雷想了想说：“蒋先生如此看重，我没齿不忘，但我的初衷是以新闻事业为终身职业，若不可得，则愿任先生的私人秘书，位不必高，禄不必厚，但求能为公有捐滴之助，机关要职则非所胜也。”蒋介石很感动，说道：“我怎么能委屈你做我的私人秘书呢？好吧，布雷先生，既然愿从事新闻工作，那就去中央日报社任主笔吧。”陈布雷连连摇头，还是坚持不就。最后两人达成协议，陈布雷仍回上海，出任《时事新报》总主笔。蒋介石如有要事，他随时听从召唤，到南京做捐滴之助。